1991年晚些时候，随着苏联的解体，盘旋在全世界上空长达44年的冷战阴霾终于散去。同年的1月，哈扎尔出生在比利时的城市拉卢维耶尔。和平的世界，富裕的家庭，不世出的天赋，一条光明之路已经为哈扎尔铺好，只等他慢慢长大，在绿茵场上给全世界带来一场又一场精彩的表演。大家好，我是一球，欢迎来到今天的林科之路的球员评测。我们今天来测评这张98数值的赛季最佳哈扎尔。哈扎尔的父母都是职业球员，搬家到布莱恩勒孔德的时候，不知是巧合还是有意为之，直接把家安在了一家名叫皇家巴雷诺斯的当地足球俱乐部旁边。翻过自家的栅栏就是球场，哈扎尔在这里一待就是8年，从一个4岁的顽童成长为一个足球小将。12岁那年，哈扎尔转会到了一家更大的俱乐部蒂比兹。期间，哈扎尔的爸爸谢绝了多家比利时俱乐部的邀约，其中就包括比利时顶级豪门安德莱赫特和标准烈日。只因蒂比兹离家更近，年少的哈扎尔可以得到更好的照顾。说起蒂比兹，真是哈扎尔家的福地。哈扎尔还有3个弟弟，4兄弟全部出自这家青训。最小的3弟目前还在这里踢球，另外2个弟弟，大弟佐尔根今夏刚刚加盟多特蒙德，二弟基利安现效力于比利时球队布鲁日舒高。哈扎尔和妻子也是在蒂比兹相识相知，青梅竹马，两小无猜，两人于2012年完婚，育有2子。在蒂比兹踢了2年之后，心理和身体都更成熟的哈扎尔加盟了法国里尔的青训营。不仅因为那里离家只有1.5小时的车程，哈扎尔还可以在里尔继续自己的学业。长大后的哈扎尔自己也说，在里尔他不仅提高了球技，还学会了如何生活。一晃又一个2年，2007年的11月，哈扎尔完成了自己职业生涯的处子秀，那一年他16岁。在里尔，哈扎尔初露锋芒，2009年成为了第一个斩获法甲最佳新秀的外籍球员，2010年再次获得这个奖项，也使他成为第一个蝉联此殊荣的球员。后来还有一个球员也达到了这个高度，前途更是不可限量。2017、2018、2019这3年，姆巴佩连续获得法甲最佳年轻球员。在10到11赛季，凭借优异的表现，哈扎尔带领里尔获得了法甲联赛和杯赛的双冠王，更是斩获当年的法甲最佳球员，也成为法甲最年轻的足球先生。那一年他20岁。更大的舞台已经为这颗冉冉升起的新星准备好了。2012年，切尔西花费4000万欧元把哈扎尔带到了斯坦福桥。在英超，哈扎尔每周不停地给全世界球迷们展示着他完美的盘带天赋、细腻的脚法、顶级的速度。在伦敦，哈扎尔个人获奖无数，也斩获英格兰所有的本土奖杯，还拿到了2座欧联杯，唯独缺少一座欧冠的奖杯。这个夏天，28岁的哈扎尔以1.3亿欧元的身价加盟皇家马德里，双方能否彼此成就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那我们接下来来看一看哈扎尔这张98数值的蓝卡。Work rate 是高中惯用脚，是右脚，双四星，价格300万左右吧。速度啊，射门啊，传球啊，带球啊，基本上其实都是满的。我买的时候呢，之前这个玩家给他加了一个建筑师，基本上就是把他稍微差一点的东西都给他补满，像传球啊，还有体能。哈扎尔一直都在这套阵容里踢，开场之后还是换个4-2-3-1，踢左边的中前卫。下面呢，我们结合着画面来说说这张卡。这张卡最大的优点就是速度，还有带球。我个人觉得游戏中球离身体最近的两个球员，一个是梅西，另一个就是哈扎尔。我指的只是他们普金的卡呀，虽然这些蓝卡呀后来数值加了很多啊，但是他带球的手感基本上还是一样的。游戏中我个人认为结合球最好的就是梅西和哈扎尔，两个人唯一的区别可能就是哈扎尔是右脚，然后梅西是左脚吧。另外就是哈扎尔的平衡也特别好，像上期的罗伊斯嘛，有时候在禁区里被这个身高高的后卫碰一碰啊，他这个球就容易掉，脱离身体就控不好了。
但是哈扎尔不会，感觉 FIFA 要求里这些矮个子球员频率快、速度快的、平衡好的，即便有这个高个子的后卫贴身盯防啊，哈扎尔通过这高平衡啊，还是可以把球这个控制特别好。如果真的是撞倒的话，就是一个点球。当然有时候耶不给判啊，但基本上只要哈扎尔在禁区里倒地了，那就是一个点球。一上来我截的一些画面都是哈扎尔的射门，但其实哈扎尔的射门也是从自己这个带球开始的。他这个带球的感觉真的是非常好，但是他的射门和上期的罗伊斯也是有一个相同的问题，就是禁区内觉得是好机会的球啊，这个把握能力偏低，可能还是这个游戏设计本身的问题吧。哈扎尔的射门倒是没给我留下特别深刻的印象，但是让他主罚一些点球罚的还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要是说哈扎尔最大的缺点就是他的身高了，基本上他争不了头球。游戏中的哈扎尔跟现实中感觉还是很像的，他在我这个队里的感觉就是进攻的发起者，虽然有时候他不能直接这个射门得分啊，但是他可以通过自己的突破打乱对面的防守，让身边的队友啊有更好的空当。虽然他不一定能直接造成进球或者助攻啊，但是基本上所有的进攻的发起和组织啊都可以找到他的身影。他的传球啊，尤其是传中啊，基本上还将就吧，不是说那么夸张。因为传中的话，你要 bug 的话就把球挑起来，但他只有四颗星的花式嘛，做不了这个布拉西 spin 这类的，所以普通的传中效果还是差一点。他的短传倒是没什么问题，挑传和直塞的精准度也都还是可以的。我一共用哈扎尔踢了十场还是十一场比赛啊，七八个球，四五个助攻的样子吧。但是他可以捡的画面真的是特别多，我这期节目还删了一些呢，但感觉还是富裕一些素材。像之前的什么莱万啊，那还有萨拉赫呀，素材都这个特别紧缺，感觉都不够捡的。但是哈扎尔就完全没有这个问题。我本身发动进攻就喜欢走边路。右边姆巴佩的话呢，姆巴佩虽然这个卡性价比很好啊，速度也很快，身体也好，但是带球还是差那么点意思。那不像哈扎尔，你把球给他，速度也快，直接就可以超对方后卫的身后，然后掉球的几率也特别小，所以基本上所有进攻啊都从他这边发起，用的还是很爽的。最后就是他敏捷高，控球好，平衡也好。所以他做起 skill moves 来啊，就节奏特别的快，像 bug 油炸丸子啊，做的特别顺，磕球的这个节奏也特别好。他这个身高矮嘛，做起来 skill moves 的这个频率很高，但范围又不大，所以不会感觉球离身体特别远，基本上很少掉球。哈扎尔和梅西的这个带球的感觉啊，在 FIFA 这个游戏里也是独树一帜的。如果大家没有用过哈扎尔或者梅西的话呀，建议大家可以买一张他们的卡试一试，比普金稍微高一两个档次就可以，不一定非得买一张赛季的蓝卡，就能感觉出来他们带球这种顺滑的手感。总结这张卡之前呢，我还是先打个广告，如果大家这个时间段还需要金币的话呢，还是可以联系视频下面的这个淘宝的卖家拽儿游戏，报上我的 ID 一球呢，可以打九折。那下面我们结合着哈扎尔这些犀利的突破啊，总结一下这张卡。总评我可以给他九颗星，他的速度啊、控球啊，基本上是完美的，游戏中顶级的感觉。性价比的话呢，给他七颗星吧，300万还是不便宜。趣味性六颗星吧，毕竟只有这个双四星嘛。和他强连线的球员没有。不错连线的来自比利时的德布劳内，还有队友坎特；弱连线的像奥巴梅扬啊、阿奎罗埃里克森，英超的球员都可以有。跟他相似的球员，福德宾推荐是内马尔跟马内。我个人觉得他更像梅西。内马尔带球跟他的感觉不一样。马内的话，我个人觉得带球没他好，但是比哈扎尔更壮一些，那平衡感觉没有哈扎尔那么好。哈扎尔这张卡的优点就是控球和速度。缺点呢就是身高了，不同位置的评分呢，基本上前腰所有位置都可以达到他的这张卡的总评满分98，踢前锋应该可以，也有96分。但我个人也觉得他最适合的位置是前腰，最好是这个左边的，然后像现实中啊内切，然后直接射远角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评测就先到这里，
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节目的话呢，请不要忘记给视频点赞，然后订阅关注我的频道。B 站的朋友呢，也可以三连一下。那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节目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